Hello，开台了，哎，先休息一下，聊个天。呼，等一下打 LOL，但是先，哼，先跟大家 talk 几雷，Kite T Cat，谢谢哦。电脑帮你操心你，是感谢大家，感谢有来找我的大家。然后那几天五六日的时候，真的是蛮忙的。然后我知道很多人就是，可能有排队啊，然后听到外面动线不好啊，什么什么干嘛的。我知道很多人都在讲，有人跟我讲，但是我觉得就是说，就是也不太好意思，因为我也不是在外面安排动线的人，还有就是说，本来场地上还有什么什么的，就是会有一些限制这样，然后真的是蛮多人来看我，我也很真的谢谢大家，然后我在会场的时候也有很多，也有比如说去上厕所啊，或者是什么什么的，比如说去别的摊位的时候，也有遇到很多人。工作辛苦哎、欸，喽。不会，谢谢，谢谢 no code。然后就有些人会找我说，哎、欸，可不可以照个相，什么签名这样子。然后有一些我就没有，我就跟他说啊，对不起，因为满场就没空，这样不好意思。我说晚点再签，都会晚点再找，然后就直接走掉这样。我是觉得很不好意思，但是就是自己没办法，因为我一直都是这样。如果那个你们有看，如果有常常都有看我开台来讲，也知道啊。比如说有人说哎，可不可以跟你一起玩？其实对我来讲，道理是差不多的。因为那天也是这样的原因，因为很多人都会想，可是如果我答应了一个人。然后啊，那我可能旁边的五六个人都要，也要照相，也要签名，这样，那我可能时间就会不够，或者说我真的要上厕所，就来不及，会来不及这样，所以就只好拒绝。可是我自己心里也很不想这样子。再来就是那个排队的那个问题，工作人员也有跟我说，就是外面他们有一点就是控制不住，然后排队动线。本来就没有安排到那么长，因为原本就是100个名额，所以有人跟我说，他绕来绕去，就最后好像因为不知道有什么错误还是干嘛干嘛，结果没拿到小卡啊，或者是没排进来什么什么之类的。那这个我觉得都可以再跟那个。Twitch 反应啊，我相信 Twitch 也会知道，就他们工作人员都会知道。但是今年也是算是第一次，他们在台湾有办，就是像这样子的实况组的见面会，所以他们也是第一次，也是在学习经验这样。对啊，所以大家很谢谢来看我大家，而且。这次很少人会带那种什么一大包礼物来给我，看，就是大家都很听话，真的很感谢大家，我还背得回去这样子，对啊，所以谢谢大家，我也知道大家很辛苦，因为里面真的是很挤，我今年的电玩展我也是一摊都没有看到，因为我也是一直都在Twitch 摊位啊，或者是。中间还有早上还有一天是在那个 Wargaming 那边，所以就是这样。
我不是放这悲伤的音乐，是你在练琴呐、啊。吵死了。对，对啊，就是这样。然后，对啊，大概就是这样啦。然后我在签名的地方有对一个观众发了脾气，因为那天如果有去现场就知道说，他们一开始 是在外面先让观众来排队，但是事实上这件事情并不是 Twitch 决定的，这件事情是 TGS 管方说不可以让，就是人，就是他怕动线会卡住，但是事实上你放人在外面排跟在里面排都其实都会卡住，因为没有排队的人也会窝在就是 Twitch 摊位跟看小动物一样，都一堆人都在那边，所以基本上就是挤，就算不在里面排也是挤，所以就会变，但是就是因为管方要求这样子，所以他们就变成说啊凑满多少人，然后再又请工作人员带人进来拉进来，可是事实上带人进来这件事情也是很麻烦，因为路上也很多很多人啊，所以观众进来也会很挤。那我相信一定会有，比如说什么插队啊，或什么什么之类的这样状况发生，然后造成有些反而比较守规矩的人没有机会，就是拍照或是这个就是见到面这样子。所以有些人就会一直都在那个签名的摊位前面站着。因为他们没有在队伍里面，然后就是一直在前面站着。那有一些人在那些地方就会说，比如说我刚好有几秒钟空闲，他们就会往前面靠，说：“哎、欸，你现在可不可以帮我签一个名或是拍一下？”我当然可以，我当然可以，但是人那么多，你一个可以，那旁边也想就会想说啊，为什么他可以，我不行？那每个人都上来的话，那排队就没有意义了。然后而我为什么会那天在签名的时候对一个人发脾气，是因为他是一个小朋友，然后他带着他阿妈一起来，然后那小朋友大概就是国小生啦，然后他阿妈在旁边年纪也蛮大的，然后就站在旁边说啊不好意思，可不可以跟我孙子拍个照。我一开始就跟他说，我说不好意思啦，这样子，因为其他人都在排队，如果你们真的想拍照或是干嘛的话，就可能去排队比较好。但是那个小朋友就不走，一直站在那边，然后我就不想往他们那边看这样子，然后。但是我的余光就知道他们一直在那边这样。后来那个拍又有空闲，那阿妈就过来说：“拜托，就是跟他拍一张，不拍的话他不想回家。”然后我那时候就是真的非常的不爽，我他妈的火就已经上来了。后来我就跟他说：“你过来。”我说：“他是你的谁？”啊，然后那个阿妈就说：“啊，我是他阿妈啦，拜托，跟他拍照干嘛？”我就是真的。超不爽，因为排队里面也有跟他年纪一样的，你们知道吗？就是你一样跟人家的，你跟人家年纪一样，而且你明明也知道要排队，但是你却用你阿嬷那招，你叫你阿嬷来跟我讲，你连自己讲都不讲，所以我就跟他说，他是谁？他是他，他说我是他阿嬷，我说你不排。你还要托你阿妈站在这边？你有看到其他跟你一样年纪的小孩在排队吗？其实我在对着他讲这些话的同时，其实也是给他阿妈听的，因为家长，因为其实我不知道是小孩要家长留着去讲，或者是阿妈跟他说。哎呀，跟他讲一下，拍下就好了，因为我不知道是哪一边，你知道吗？所以，但是我不知道，不可能直接骂阿妈，但是我就直接这样子对那个小朋友讲。那我是希望他阿妈也听到，就是这样。对啊，我是觉得，
我不知道那小朋友现在有没有在这边，但是我只是讲一下，就是因为我是比较觉得喜欢，我是觉得公平比较重要，所以那天才会这样。我也没有什么生气，我只是觉得不可以这样，对啊，因为也是有小孩子跟妈妈一起来的啊，他们也是乖乖排队啊，然后妈妈还帮他拍照，然后我也跟他妈妈一起拍照，他说他也想要跟我拍照，这样我就觉得就这样很好啊，就是我最怕就是说小孩子就没排到，或者是就是人太多了没排到了，然后就想说啊，那让阿嬷来游说。如果是这样的话，我就不能接受，因为这样等于是在纵容小孩作弊嘛。所以我就是只是这样子觉得而已。对啊，但是大家来看什么干嘛干嘛，我就是很谢谢大家，真的谢谢大家。如果但是没有办法一一服务到大家，真的是不好意思。我觉得我相信还有机会啦，我相信还有机会。对啊，就是规则啦。就是规则 我今天喉咙有点沙哑，我去倒个水哈。习惯会吵的小孩有糖吃，这样的行为并不好。六太辛苦了，波浪服。当然，但是我就像我刚刚说啊，因为我也不知道，搞不好小孩很想排队啊，但是排不到了。然后他搞不好他阿妈就拖他去前面说，哎，我帮你讲讲啊，就是拍一下没有关系这样子，搞不好也是这样啊，所以我也不知道，我不知道哪边的错 对啊，那个。没拍到的人，有些人也是远远的地方来的，就是不好意思，真的不好意思。我觉得未来还有机会来退举办的当然是最大的，因为就是很多人都会知道这个讯息啊，所以就是对啊，建议退举也可以考虑自己来办，也是有可能啊，也是有机会啊。不过，通常这种见面会都是配着那个一些当地的那些电玩展还是什么什么之类的放，来办这样子。SESQQ 啊，谢谢啦，新的定格。对啊，这个可以直接办 TwitchCon，可是其实 TwitchCon 也是厂商进驻，所以其实也是像电玩展的东西，但是在人力的上面。旧金山是 Twitch 的总部，那他们的人力在那边一定会很多。你不要说人力好了，你看他们办 TwitchCon，他们连台湾啊各地的那种社群都是要锁召定回的 LNG 沃克小普，你最沃好的克小 Twitch 普，共主。没有了。那你看他们连在旧金山他们总部办，都还要把世界各地的那个人召回。所以就代表人见力真的面吃不紧。要那你带想一阿下，嬷，带河马就对人好吃。好，谢谢 No Code。那如果你是来他在台湾办，台湾就是这几个工作人员啊，莫娜姐啊，吉祥啊，小象啊，然后还有应该还有另外一位，哎，我忘记了。对啊，反正然后他们还要找一些临时约聘，然后还要有美国人来支援呐、啊，所以这个东西其实真的也是不简单，而且 TwitchCon 的话，在美国也是其实主要是也是游戏厂商或者是硬体厂商在那边摆摊，其实就是一个比较小一点的电玩展而已，所以其实还是电玩展啊，我觉得只是主办是谁而已。
对啊，所以其实不简单啦，不简单啦，弄什么东西都不简单。脸很臭哦，因为我脸本来就臭，就是也不是本来就臭了，就是因为我的眉毛就是比较是像生气的那种眉毛，然后眼睛也下垂，然后嘴巴也下垂，所以我只要不笑，就看起来很像生气，然后笑了就看着就很胖。没有啦，抱歉，在你最后结束，你很累了还跟你要签名，但他觉得那么，其实也还好啦，没关系啊，是不是？对啊，其实我还好，嘿嘿嘿，对啊，就没办法，还好啦。很多人都说现场看看我，其实感觉没那么胖。嗯，可能吧。我自己照镜子也觉得没那么胖，但是照相跟上就是录影什么，刚好就觉得自己很胖。因为下月他有烧蛋糕，我给 Leggy 吃嘞，因为我比较少吃这样的东西。胸部也下垂，然后我自己没。我自己是没有找人拍照的习惯。我在好像第一天结束的时候就已经跟大家讲过这件事情啊，我不会找人家，比较几乎不会找人家拍照。对啊，对啊。可是其他人如果有找我拍照的话，我一定会想说啊，问到他，后来就会问他说啊，不好意思，请问那就是怎么称呼啊，什么之类的，就会那个。以后会练习拍一点照啦，哎，尽量啦。可是我就觉得拍照很奇怪，在 我要喝很多。对啊，我礼拜六的时候就是喝太多，喝太多了，所以礼拜天就没有喝很多。是啊，我觉得。其他今这次没逛到其他摊位也是蛮可惜，因为今年真的是蛮盛大的。不过明天还有一天啦，大家可以就应该说是严格来讲应该是今天啦，对啊，还是可以那个。没跟六探拍到签名，有拍到你认真工作的样子，真的帅！我说真的超级大帅哥啊，谢谢谢谢，感谢感谢。这样拍照时感觉你好成熟，很不一样，感觉很有安全感，是太胖吗？我也不知道，可是我也应该要比较成熟吧？我跟大绝大部分实况主比年纪都比较大啊。Audrey 0921，谢谢新的定歌，非常感谢。Victor 65614个月，谢谢谢谢谢谢。都输什么都输哦，呵呵，打错字。我在哈佛实况看到六探跑来跑去，这次六探有非常想逛哪一个摊位吗？其实我觉得这次的摊位的设计很多都还不错。其实有，我觉得当电玩展开始有他们的每个那个 booth 有在造景的之后，我会觉得质感就好很多。比如说 Sony 的那个VR 的那一条，它的入口处就是一个很大的那个。其实就是他们那个眼镜的一个造型，如果大家有注意到，它的那个拱门，然后其实整体设计就还不错。还有就是，也有上那个退学那个猎王的纷争的那个摊位，其实也是很不错，因为我觉得那样子就是很有质感啊，就是摊位的设计上来讲，然后还有召唤图板啊，什么什么干嘛啊，其实那些小小的那些摊位，其实都弄得蛮有质感的。然后还有桌游区嘛，现在世界各地的那种。电玩展其实都会有桌游区，因为桌游现在也是蛮，应该说蛮风潮的，并不已经不太那么小众了这样，所以我觉得就还不错。还有啊，那个 Dragon Quest 那个叫什么？那个勇者斗恶龙，他们不是出了一个新的那个类似像麦块的那种，他们那个也是有，好像也是有蛮可爱的那个造型，我觉得还不错。还有就是 Wargaming 啊。我给你那个
一直都是很厉害啊，那个整个场景很棒，然后还有一艘船还可以上去拍照这样子，我觉得很不错啊。我觉得总比就是永远每都是只有一个舞台，然后上面一个 banner，然后后面一个荧幕，然后一直都是 show girl 在，哎，你们在什么摊位？你们在干嘛？然后就撒奖品，总比全部都是这样好嘛？这样这个这样子的我也没说不好，但是这个就是一个台湾的文化一个风格，有还是有啊？但是现在也有更多不同的，我觉得就是不错，我觉得还不错，我觉得这是蛮大的一个进步。就你可以抬头挺胸的说，这是台湾的电玩展，这是台湾的 TPGS，而不是就是像之前的全部都是手游跟补习班 填问卷之类的，就觉得还不错。好啊，那今年的电玩展的心得差不多就是这边。总之就是很感谢大家，然后真的是没办法照顾到大家就不好意思。对，那先打电动好了，改天有机会再聊，因为现在也一时想不到有什么。那切个 VOD 好了，不然想看 LL 的，或者是只想听这个的，又找不到在哪里。切歌。